啊，这个道理让我们能够理解。啊，超度法师鬼道能往生，畜生能往生，乃至于地狱众生也能往生。啊，这些往生的人都是过去生中无量劫中曾经供养无量诸佛如来，善根福德深厚啊！一旦遇到的时候，就得诸佛威神加持，让他立刻能信、能解、能行，不是人人都遇得到的。啊，我们有时候跟这些人比，不如他了。他那种勇猛精进心，一下能发得起来呀、啊，我们还发不出来。啊，现在阿弥陀佛来了，说我来接引你了，佛，我还有很多事情没了啊。那佛不能等你啊，你的机会就错过了。啊，说明你有很多很多牵肠挂肚的事情放不下。这个放不下就是往生的障碍，就是念佛不灵。啊，念了这么多年的佛，为什么消息都没有？啊，你总得去找原因呢。原因找到，把这些原因消除，就一帆风顺了。啊，所以这比什么都重要。一般人读经听经，确实有大利益。啊，上上根人就一闻千悟，他就开悟了。下下根人呢，常常读诵，常常听闻呢，慢慢就进入境界了。啊，信心不坚固，愿心不恳切，对这个世界还有许多牵肠挂肚的事情。这就得感激释迦牟尼佛49年为我们讲经说法，没有老人家长时期教诲，我们怎么可能开悟？啊，怎么能够了解这个事实真相？开悟就是了解事实真相，了解之后才有选择，知道我该怎么走法，才欢喜放下。啊，放下一点都不难啊，对于极乐世界会升起向往的心、羡慕的心，啊，恨不得现在就去。那个世界里的人，个个都是无量寿，